最近淘到的这个玻璃小碗特别适合放一些小菜，既卫生又方便，而且放在冰箱里还不串味。它的盖子是不带胶圈的，不用担心发霉变形，密封性很好，滴水不漏。加厚的玻璃材质特别好清洗，平时还可以装一些零食、干果、小水果，不管是带着它去上班，还是带到户外都非常方便。买得早不如买得巧，终于蹲到这款咸菜玻璃罐出平替了。之前一个可都是要这个价呢，现在9块9到手3个，没想到质量还更好。加厚的无铅玻璃真是特别通透，拿来装开过封的咸菜、榨菜、豆豉之类的，密封起来就不像以前夹也夹不紧，味道飘得满冰箱都是。还有大罐的酱菜、泡菜，用它一次分装个2、3顿的，吃不完盖起来下顿接着吃，就不用每次在罐子里掏来掏去的，很不卫生。而且这种无铅玻璃的比塑料的更健康，还更好清洗。盖子上没有胶圈，所以不容易藏污纳垢，但是密封性特别好，装东西味道不会飘出来。这里还专门做了个小耳朵，掀盖特方便。这个新出的价格真的超划算，爱吃咸菜榨菜的不要错过。姐妹们，最近淘到的这个玻璃小碗，它特别适合放一些小菜，把小盖子往这个小碗上轻轻一按，怎么晃也不会漏汤汁。用它装的小菜既方便又卫生。给你们分享一下我新淘的几个玻璃小碗，发现用来装我们家吃不完的榨菜、咸菜特别合适。以前放冰箱容易洒不说，整个冰箱都是酱菜味儿，它这个大小就刚好，吃不完分开放冰箱，能防串味儿，而且保鲜时间还更长。盖子是 LDPE 材质的，虽然没有密封胶条，但是密封性特别好，滴水不漏。我又买了2个，用来装干果、水果啥的，上班带着也很方便。用这个玻璃碗装小菜，吃不完的用盖子盖起来，味道不会飘得满屋子都是，也不会招惹苍蝇蚊虫。这个大小放在冰箱侧门刚刚好，还可以好几个叠放在一起，用它从泡在坛子里，每次盛一点出来非常方便。用它装买来的榨菜、橄榄菜、肉酱、豆腐乳之类的，筷子也不用在罐子里进进出出，吃不完的就盖起来留到下顿吃。它的盖子是不带胶圈的，不用担心发霉变形，密封性也很好，滴水不漏。它是加厚的玻璃材质，也不像塑料的容易沾油，很难清洗。还能用它装肉松啊、零食、干果、小水果之类的，不管是带着它去上班，还是带到户外都非常的方便。这个耳朵的设计开盖也很轻松。今天给咱降到9块9，发这样的4个还包邮到家，不仅包邮到家，还安排了运费险。你收到过后满意喜欢你就留下，不满意不喜欢你就直接给它退回去，没有任何的后顾之忧。而且每一个上面都带有一个密封盖，密封效果也是非常的好。你看我这个装满了水，倒过来也滴水不漏的。之前呢，咸菜榨菜放在冰箱里呢，特别容易串味。你打开呀，全是咸菜味。有了这个玻璃密封罐，你就给它放进冰箱里，保鲜不串味，而且整洁还干净。它这一整个啊，给咱做的是这种加厚的无铅玻璃的材质，无铅无汞的，咱们用起来就特别的放心。你听听这个声音。真的特别的厚实，特别的结实，而且它没有任何的死角，咱们清洗起来也特别的方便。它这个容量也够大，在家里给孩子装个辅食、装个零食、水果啥的也特别的方便，或者是上班上学装个菜、装个饭啥的也够用的。关键是这个价格真是太划算了，9块9毛钱就到手4个这样的玻璃密封罐，而且还给咱包邮到家。如果你刷到的话，就赶紧去点开链接看看是不是这个价。如果活动还在的话，你就赶紧去拼手速。你看它每一个它都带有一个独立的一个密封盖，密封效果呢特别的好，而且它每个盖子旁边都带有这样子的小耳朵，我们平时打开来啊就特别的方便。像我们平时打开的咸菜呀、干果呀，打开包装呢容易受潮，而且呢还容易变质，放在冰箱里呢还容易串味。那我们用这种小碗装了以后放在冰箱里呢，不仅的干净整洁，还呢不容易串味。那个坚果的话呢也不容易受潮，它这种呢是加厚的一个玻璃材质，无铅无汞的。姐妹们，最近淘到的这个玻璃小碗，它特别适合放一些小菜，把小盖子往这个小碗上轻轻一按，怎么晃也不会漏汤汁。用它装的小菜既方便又卫生，而且放在家里还没有味道。最近淘了几个这种玻璃小碗，发现用来装我家开封过的咸菜、榨菜特别好用。之前总是没吃完一袋，又去开下一袋，整个冰箱都是咸菜味儿。现在把没吃完的全部用这个小碗给它装起来，盖子一盖，既不会串味儿，还更卫生。而且它整个盖子都是 LDPE 材质，所以没有密封胶条，密封性也特别好。小小的刚好可以放在冰箱侧门，还可以这样叠起来放。我又多买了几个，发现用来装坚果也超好用，还能防潮呢。最近淘到的这个玻璃小碗特别适合放一些小菜，既卫生又方便，而且放在冰箱里还不串味。它的盖子是不带胶圈的，不用担心发霉变形，密封性很好，滴水不漏。加厚的玻璃材质特别好清洗，平时还可以装一些零食、干果、小水果，不管是带着它去上班，还是带到户外都非常方便。最近淘到的这个玻璃小碗特别适合放一些小菜，既卫生又方便，而且放在冰箱里还不串味。它的盖子是不带胶圈的，不用担心发霉变形，密封性很好，滴水不漏。加厚的玻璃材质特别好清洗，平时还可以装一些零食、干果、小水果，不管是带着它去上班，还是带到户外都非常方便。